人生在世，牢记这三句话，让你不负也忘。尤其是第三句，一定会让你醍醐灌顶。一，千万别缺德。人活一辈子，头顶天，脚踩地，人在做，天在看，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敲门。别想做了坏事能够逍遥法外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人活着要问心无愧，不算别人的财，不算别人的物，人品好的人必有后福。第二，天狂必有雨，人狂必有祸。薄骨总弯腰，智者常温和。行走世间，低调没有错。做人别太狂，枪打出头鸟。做人别太过，风水轮流走。做人别太滑，诚信走天下。做人别太炫，脚下桥会垮。第三，人穷不会穷一世，人富富不过百年。有钱时不要目中无人，没钱时别看清自己。成功了不要骄傲自满，失败了别自暴自弃。花无百日红，人无一世穷。所以不要以貌取人，不要以财看人。金山银山未必能换来平平安安，大富大贵也未必能长命百岁。人生在世，低调一点不吃亏，善良一点没有错。